我今天我就跟你们随便聊聊，就聊到哪里算哪里哈。首先我们就是你们这样我们一起聊，关键点在哪个地方？关键点第一点要有人进来，要能招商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这样的话才有团队嘛。啊，如果没团队的话，那这个生意你做下去挣不到钱，那挣不到钱了，那就是你就持续不了了啊。首先第一点招商，那招商我们现在提供几个工具啊，提供几个工具，大家那你要是去善用这个工具，首先就是那个你们两位我给你们发了个 PPT， 我的单发给你们的啊，我们做的那个 PPT 新就业系统的招商的 PPT， 那这个呢一定要把它掌握，是吧？就是说这个 PPT 66Life 的精华的东西全部浓缩在里面了，包括产品，包括制度，包括商机。制度是简单的讲解，是你们都看了，你们知道了啊。包括这个商机的部分，包括这些东西全部都在里面了。你把这个 PPT 从头到尾要非常非常熟，人家讲到哪个点都应该能解答得了啊。就是说跟别人谈单的时候呢，那个 PPT 最好是能打印出来放到夹子里面，或者说找个打字复印件把它装进成册。像在国内也不贵啊，你这狮子在国内我估计也就20人民币吧，他们有人打啊，你在台湾可能稍微贵一点。把它打出来之后呢，你跟人家谈的时候呢，你不用从头谈到尾啊。狮子已经打出来了是吧？我早就打印。你不是你要放搞个夹子把它夹进去啊，你不要一张纸飘着，搞个夹子啊，对吧？那你还挺好的。你夹着之后，我们跟别人谈单的时候哈。现在国内能开始了，你的书分在台湾，你们都可以出去谈单的。谈单了就是说，你不要从头讲到尾，你问人家问题，人家或者你是想挣钱啊，或者说你还对产品感兴趣，他想听哪一块你讲哪一块啊。谈单过程一般在1个小时以内，但是大部分时间呢都是你跟别人聊其他东西，他的问题就那么多啊。所以这个谈单的这个环节，首先第一个 PPT 得掌握，这是最直接的。啊，就这个东西你学进去，就你脑子当中的东西，整个6Life就那么一点东西，我们说撇开这个行业不讲，我们这基本知识就那么一点，你把那个一点东西把它掌握住，啊，就不管怎么搞把它掌握住，啊，是不是？我们树也上来了。你好，树也上来了啊，我们等书生回来啊。我们在聊，我们给大家提供了哪些工具啊？树啊，树那个 PPT 你有了哈？对，那个发给我了，但是我怎么 email 里边打不开 ？email 打不开，你用那个 PDF 呀？哦，我们就再试试看，我也不太懂这些东西，我会再试试看。那我就接着讲啊，我们今晚话题呢就是说。啊，冯坤也来了，冯坤 ，Hello， 听到吗 ？Hello， 嗨，我刚才打电话给你，你在忙是吧？对，在忙。啊，没关系哈，因为你刚启动嘛哈，我们今天晚上就讲关键的东西，关键的东西，因为我稍微理一下哈，就我们怎么把人牵进来，系统能帮助哪些，我们能帮助哪些哈。我上次跟你稍微讲了一下，我们今天晚上再稍微过一下。首先那个 PPT 你也有哈，冯空哈，我发给你了，昨天哈。有的。对，就是说咱们把它打印出来。首先这个 PPT 一定要过关。好，我刚才跟丽芬跟思思讲过了，这个 PPT 一定要过关。你怎么搞？你把它搞熟。还有一个安利导师讲的一个录音，好，对着那个 PPT 你把它听熟，那个就是 6Life 最基本的东西。你把这些东西掌握住了，你的这个基本的工具就有了。好，然后完了，接下来了，就像我刚才跟艾薇讲的一样，就是说我们要约人去谈单，约人去谈，你尽量去把这个讲熟，讲1次不熟，讲2次，讲10次，讲20次，绝对熟了。我们一开始做的时候，全是拿着，全是这样弄的，而且之前的 PPT 还没现在 PPT 做得好啊，那个 PPT 已经是花了很多心思在做的。很多人呢，你不用发挥自己的想象去讲，那个 PPT 每页纸上面都有那个文字的，你对着讲啊，就很熟了。这是第一个，我们自己要主动性，自己去谈单，这个没问题啊，都可以做得到哈。这是第一步，你招商的方式，我们还是一样，能打开视频的打开视频了啊。你这样的话呢，
我讲的这个有感觉一点啊，不然对着屏幕空荡荡的啊。对，冯坤也打开，我们都没见过你。那淑芬呢？淑芬也打开啊。树那边方便吗？哎，不好意思，我有人在我。好，那你就不用打开啊。那冯坤呢？那个脸，冯坤的脸看不到了。好了啊，冯坤好，哎呦，冯坤是小孩子，我还，冯坤是那个司机啊，在洛杉矶啊，也是从网上找到我的啊。你看我签人大部分从网上找的，是吧？我做6Love80%的人都在网上找的啊，所以说，我还没跟各位去讲互联网怎么做的，因为互联网讲出来，各位都吓一跳了啊。完了，这是这样的哈，我先跟大家讲基本的，这是第一步，这是第一种方式去找人。第二种方式呢，周一的新纪元系统周一的事业说明会一定要借助这个机会啊，就是说有时候我们跟别人谈谈，你讲的再好，你的朋友不信你，那我们怎么办呢？把他拉到这个周一的事业说明会上，就是洛杉矶时间，咱们美国时间早上5点。那像各位在台湾，在中国啊，树那边晚了，凌晨2点了。那其他像思思、像淑芬，这个一定要借助这个力量啊，拉到事业招商会，因为我们那个新纪元系统培训每次都有40多人啊，然后完了之后整个气氛也非常好，又有主持音乐，大家花了很多时间去编排的那个会议啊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借助这个机会。还有你要启动新人的话，也要让他参加那个会议，因为他会有感觉的。我们不要自己能把别人讲进来，你能讲进来更好，因为就是说一开始要有人进来，我们要借助各种渠道去把人给他牵进来。好，这是第二个关键点。你每次带2个上去，一个星期带2个，或者你带3个也行。完了之后会议结束你去跟进，那是周一的招商会啊，每周一的时间的招商会非常关键。周3呢是产品会啊，产品你带朋友上去听也可以，如果他只对产品感兴趣啊，那周一呢是相当于一个事业机会展示，我们就是讲的那个 PPT 啊，你像今天晚上8点钟，那就是我讲了啊，就是我讲啊这样子。然后周5呢是属于什么课呢？周5是属于成功啊新人启动课程。我们很多人在这个行业呢，新人启动他不知道怎么启动，就像我上次跟大家讲的一样，不知道怎么启动。我们传统的启动方式呢，你一定要会要列名单，要约，要讲计划，要跟进。只要把这4步做好，这个行业60年不变的道理，这4步一定要做好。列名单啊，正规的做法是列名单。如果你弄个本子，弄个手机，当然也可以啊，就是你什么方式你能记得住就好了。名单列出来之后，邀约的办法也就那么多。我们系统的课程天天讲啊，天天讲，所以一定要去听。有时候不要认为自己听会了就不听了啊，因为你要会教啊，要带领自己的伙伴去听。然后再接下来一个呢，就是讲计划，就我们刚才那个 PPT。所以我刚才讲了嘛，你搞死了都得把那个 PPT 会讲。说的声音关一下哈，你都得把那个 PPT 要会讲啊，这是最基本的东西。完了之后跟进好，那个冯工可能不可能这一块听得少。完了之后我给你发个录音好这是周5的课程。周6的课程是关键是在哪个地方呢？周6的课程就是领导力的课程了，就是领导人的培训了。比如说讲你下面做了50个人团队，100个人的团队，你不听那个课的话，我敢说你的团队绝对带不起来。因为我们是一路过来的，我太清楚每个环节要干什么事了。所以周6是相当于领导力的培训，领导人的培训。好，你一定要知道团队到了，你一定要知道这个行业它有哪些规矩，哪些死穴不能碰或者说它到了哪一步要怎么干。我们每个人在这个行业当中，你要怎样去提升这是周6的课程。所以你们要相对应的，我们要相对应的按照哪个课程你要去匹配是这样的。倒不是说你所有的课程都不要它，也不是这样子。我们有时候要节省时间节省时间。比如说那淑芬，比如说我周3的产品课非常熟了，那淑芬非常熟了，那就可以不用上，对吧？因为你天天听，你非常熟了。如果那个时间在谈单的时候，那就谈单如果说不在谈单，那尽量的还是我们要跟着课程走。另外一个呢，一定要记住，不是自己去跟着课程走就好了，一定要带着下面的伙伴就是我签了这个人进来，我现在大家你知道我在做什么事吗？我现在签了新人进来，我一定要求他上课堂听因为不上课堂听，
他早晚他做不上去，明白我的意思吧？他可能人脉广，他能做那个教练，啊，挣个4、5千，但教练之后他绝对走不上去，我敢肯定的说，因为这个行业基本东西他不知道，他不懂。你就像学服装设计一样的，你学服装设计，你要学裁剪吧，裁剪完了你要学踩缝纫机吧，你要学画图吧，啊，你最起码这个衣服设计出来，你还得学会卖吧。你中间哪个环节你搞不定的话，你这个服装公司你开不起来的。我只会踩缝纫机，我不会设计，或者我只会设计，我不会踩，是吧？他不行啊，因为这个事情他是一个人，你要从头做到尾的，所以说做到教练做到钻石，他不是那么容易的啊。但是呢，你根据正规的做法呢，它就显得就比较容易了。我们这一行就忌讳了大家天天自己在家想啊，因为我之前也是这样的人，我自己在家想，我想怎么做。好，你做到后面，那你就很吃力了，因为整个团队你带不动嘛。啊，完了之后，这是这个环节哈，就是一定要借助这个会议的课程，有时间尽量听，在谈单那就在谈单，而且听了不光自己听，也要带领自己的合作伙伴啊。冯坤现在没合作伙伴，但是你听着啊，你就这个就是这个行业，你想少走弯路，这个行业你肯定要把它搞会，就像你开卡车司机一样的，对吧？你得会开嘛，你不会开的话，那怎么行呢？对吧？你要知道那个路线，比如说我从洛杉矶开到西雅图。我要知道那路线怎么走嘛，系统呢就相当于一个导航图，它会告诉你从洛杉矶到西雅图你怎么走，到了西雅图你就到钻石了，对吧？你就到钻石了，开到西雅图你就到钻石了啊！你不要自己去看地图啊，你慢慢摸啊，那你就可能就走了，可能因为洛杉矶到西雅图很多道可以走啊，你可能就转到其他道上去了，那你走着走着就走偏了啊，走着走你就不知道路在哪了，对吧？就是很简单一个道理。你比如说像思思哈，你前面你也签了好几个朋友进来了，对不对？你现在的做法呢，不是把那些朋友放在那撂的啊，你现在做法你要鼓励他们去听课啊，这就是想尽一切办法做这个事情。这个事情比找人还重要。如果你不是说天生你非常能找人的话，你要像刚才我跟你讲的，一个月能签50个，你谁都不需要开哦，没关系，谁都不需要关心你，因为你一个人能找50个人了，你在乎谁吧？你不需要在乎谁的。如果说签不到这么多人的话，我们就要每个人去做，这个也是我们对下面人去负责的一个做法，对吧？对他负责，因为这个课程他听久了之后，他就知道这生意怎么干了，他的心情是一点一点激励起来的，不是说哪个人进来之后，他下了单之后，你把他放那一撂，他自己就是能做了。哦，这样的人100个挑1个的，想做这个生意100个找1个的，大部分人都是你要不断的去跟进，所以把新人或者说这个老人把他带到课程上，这个是最关键的一步。好，你们就听我的，我讲的都是我肺腑之言，我讲心里话都是我肺腑之言啊。完了之后，这是这几个，还有一个招商，我就刚才发上了一点，还有一个招商的办法呢，就是我之前讲的哈，我们拉群啊，稍等一下啊。